冒人儿啊！欢迎来到本期视频，我是赵航。在本期视频，你们呢一块儿走进 Fordham University Graduate School of Business and Master Science in Business Analytics。这是福特汉姆大学的加贝利商学院的商业分析理学硕士的项目。Fordham University，福特汉姆大学啊，那个念 Fordham 不念 Ford 汉姆，好吧？好多的留学生就是一张嘴就是 Fordham，虽然大家也都听得懂在说什么，但是 Fordham。这个大学呢，其实很有意思。这个大学虽然不算是咱们客观点啊，这个大学不算什么顶尖的那种数一数二的大学，好吧？它是一个大概综排在60名商学院。我们别大概了，我们就给大家看一下吧。大概是又成大概了。Fordham University 综排是在72 National University 综排排到了72名，它的 Gabelli 的商学院排到了第64名。但是啊，但是 Accounting 第12。Finance 第十二，会计学第十二，金融学第十二，International 国际第十二，Marketing 第十四，市场营销第十四，Business Analytics 我们今天说这个项目第21，商业分析 EMBA 是31。这个大学其实这些单项排名也不低，有些单项排名，而且它还都是兵家必争的一些单项排名。其实更重要的，Fordham University，很多学生，大量的学生每年中国留学生挤到这个大学里面去，有个重要的原因。是什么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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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大家看一下吧，就是因为这个你们自己看吧。Welcome to the New York City，这是纽约的 New York City，是纽约的城市 New York City，而不是什么 University of Rochester 罗彻斯特所在的纽约州。纽约州很大，纽约州。就咱们举一个例子，罗彻斯特大学要想开车到 Fordham 这个 New York City，可能得开5、6个小时的车，这就是为什么大家选择 Fordham 一个重要的原因。而为什么选择 Fordham，是因为很多留学生他们心里也清楚，我可能进不去 NYU New York University，或者说是更别说哥伦比亚 University 了。我说的是商学院，你要是真是想去什么哥伦比亚读个 SPS 或者纽约读 SPS，那不。不是在张老师所包含的范围内的，咱们就是根正苗红的正儿八经的商学院啊，正儿八经的商学院。那么想学点知识的啊，你除了你在曼哈顿这个岛上，你除了 NYU，除了哥伦比亚 University，你还有什么可以选的？一个是它一个 Fordham，还有一个 Baruch 巴鲁克的学院，Zeklin 的商学院，祖克林的商学院，也就这两个了。你还有什么呀？剩下的排名就更不灵了，对吧？大家看。你当然，我刚才在讽刺，其实我也没有故意讽刺啊。但是你看罗彻斯特在哪儿？罗彻斯特在这儿，University of Rochester，大家所熟知的雪城大学，Syracuse University 在这儿。你 Rochester 到这儿来，你怎么着开车这也得有6个小时，Syracuse 怎么着也得5、6个小时。你还不如去加拿大呢，旁边 Toronto 还近一点，说真的，Toronto Hamilton 还近一点，对吧？University of Toronto 不也在这儿吗？就这加拿大边界线，这儿 Buffalo 大家知道吗？University of Buffalo，the State University of New York，纽约州立大学水牛城或者法布罗还是布法罗分校就在这儿，其实离得很远。你说真的，真正的纽约，大家所能看到的这种城市的纽约，大家能看到这种城市的纽约，the New York City you guys are dreaming about，OK？你们那些为纽约梦想、纽约做梦的人。我老张我是真不知道纽约有什么好的，但是我一个北京人，我都过惯厌倦了城市的生活了。你看就是这个岛，这边还在这个岛，就这个岛。你看 Fordham 两个校区，一个是Rose Hill 这个校区，一个是 Lincoln Center 这两个校区，你就恨不得就在这个岛上横栅那个岛了。你看这儿就是这条虚线，就是新泽西的边界线，过了这条虚线。这边就是 Jersey City 了，就是 Newark 那边了，就是新泽西州了。你们以为呢？就这一个小岛上，什么 NYU 也在这儿，哥伦比亚大学也在这儿。那你有些学校没得选，你能选什么呀？你除了它，你稍微弱一点，你 NYU 进不去，哥伦比亚进不去，你只有 Gabelli。但并不是说 Gabelli 这个加贝利的商学院或者是 Fordham 就是一个垃圾的学校，没有，这是一个，这还这相反，就是因为它的地理位置的优势，这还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商学院，就业率很高，不算顶尖，但绝对算是这个5、60名左右的商学院里面少有的几个能找得着北的，少有的几个能够特别明白的，能真正教出学生能就业的，所以说 Fordham。
很多人啊，这学校就长这样，你们看吧，一点没感觉到就在 New York City 对吧？但其实它真的就在 New York City 里面，就纽约城市里面。来，一次过个瘾，来，好好看看，就这有什么呀？天天堵，我原来在 Grand Central 上班的时候，好家伙，每天有时候去到 Jersey 那边 Lincoln Tunnel 给我堵了，我就想骂娘，好家伙，在北京没堵够，来了纽约接着堵。啊，但是我理解啊，也不是很多人都北京人，不是很多人都上海人的，对吧？你这憧憬，你们啊，这看够了没？看够了我们，看够了我们说大学好吧？哎呀，你说留学有时候是不是就卖一个梦想？我不是说我卖，我说这些大学，你说地理位置重要不重要？重要 ，location matters， 地理位置太重要 ，OK。也别理，这个 Fordham 他开设了很多的 MSM， 他这个大学开设的 MSM 就一个宗旨，就业。说白了，你就在这地方，你能找不着工作，你干嘛吃的？是不是？你只要想找，你都找不着工作，你在这儿，对吧？所以，开句玩笑，但确实是地理位置很重要啊。给呗，你看他开了多少 MSM， 而且这个学校有一个，你看开了这么多，因为他是个大城市的大学啊。那么开了这么多 MS 的项目，有一个重点就是很多的项目，基本上 90% 的项目都是 STM 的专业，就是 STM 的这个。我们今天看的就是这个 Business Analytics 商业分析。当然呢，有机会给大家录录金融学，这个大学金融学也挺受欢迎的，包括市场学。STM 的 program， 什么是 STM 呢？叫 STEM。什么叫 STEM？ 叫 Science, Technology, Engineering 和 Mathematics， 叫做科学、科技、工程和数学。那么有了这个 STEM 的认证，砰一下这个大戳一戳上去，你毕业以后就有延长的工作，在美国的工作的许可，然后你许可你再进来这城市，对吧，你这找不着工作，给你三年时间你找不着工作。我对纽约的唯一印象就是我觉得 New York City 那个街边的那个 Chicken World Rice 好吃，除此之外，除了我想骂娘的堵车，我就没什么好说的。哎呦，我跟你说，别说什么中国人开车这，中国人开车那，你到 LA 去，你到纽约看看，只要是大城市人多的地方，都一个德行。纽约没有加塞的开车，纽约没有抢着，什么国外的月亮都是什么国外的月亮都是圆的，好家伙，你去 Lincoln Tunnel， 你每天早上去，你去 Washington Bridge， 每天早上去堵一堵试试，从 Jersey City 去 New York City， 每天早上两个小时，一个半小时，堵了都不动。那你这对吧？那有车也有加塞的，也有这个的，也有经过剐蹭事故的，都很正常。有你 LA 不堵车 ，LA 你不堵车，你试试 LA 堵不堵车，对不对？有人的地方都堵车，好吧？就但是我理解，我今天这期视频我非常的理解，对吧？就是毕竟北京上海就是中国俩城市，好吧？那么多留学生呢，来自于各个地方的城市或者地方的区县什么的乱七八糟，他们还是想看开阔视野，看一看大城市什么样子的。所以说这个 Fordham 它的吸引力在这儿，我也理解。这么多年了，我坐在这里咨询快七年了，我还不知道学生想怎么想的。有些学生他真的因为你说真的，学校学什么重要吗？重要。更重要的是什么？开阔的视野。所以很多学生他去了 Fordham， 去了 Gavali， 他能开阔这个视野，他能在大城里面生活。还有一点，在 New York City NYC 生活，你有一点就是省了，你不用买车。我估计美国说真的，你 LA 可能你都得买辆车，美国应该是除了这个 NYC New York City 以外，你不用买车以外，你基本上在哪生活都得买车。 Boston 其实也得买， Boston 其实城市很小啊，就 Quincy Market 周边那一片，你出稍微远一点你也得买车，但是我估计也就 NYC 你不在纽约城市里面不用买车，就省上车钱。你别地儿你都得买，但是贵啊，你房租多少钱呢？你这那地图去哪儿了？很多的纽约的留学的小伙伴，你知道他们住哪儿吗？在那个 Manhattan 这边，包括 NYU 的、哥大的，包括什么 Fordham， 他们住哪儿？他们住在 Jersey City 这边，叫 Hoboken， 还是怎么念这个 Hoboken？ 我每天就原来我也是老从这儿经过。因为我觉得在费城嘛，费城我老经过这儿，他们就住这一片，这一片也不便宜的，也当年一个单人间，当年你跟别人合租一个双人间也得2000美金的，2000美金一人1000美金，那岛上就更贵了，对吧？所以说就没事，它是城市，它这你们就看吧，您这啊，张老师也举个手，哎，怎么举的？来举个手，来比个耶，对吧？那自由女神像，这是这这。
这堵啊，你以为不堵呢？你看这车像是不堵的样子吗？小黄对吧？啊，小黄对吧？啊，那是对吧？好好好，我们来看项目，好吧？别瞎扯。这个 business analytics 商业分析啊，商业分析这个 STM 的项目，这个张一干啊，就是这个就是什么呢？就是你可以有延长的工作的许可，好吧 ？Business analytics。Business analytics application of data science models, methods, and tools to analyze data to gain insight and make informed decisions. To make informed decisions. 做出一个有被信息价值所提供的决策。那么商业分析的一个点就在这儿。商业分析是 increase the company's operational efficiency, 增强公司的运转的效率，公司运转的能力的。所以说，公司是怎么运转的？ Making decisions.做出决策，那么数据分析是 helping to use data to analyze data， 去用数据用 data 去帮助什么？去 get insight， 去得到内在的一些的点，去洞察到一些市场里面行为或者运转里面行为，或者包括金融上 whatever， 它可以用在各个领域里面，去协助这个决策者来做一个 informed decision。For master's in business analytics degrees delivers students the analytics and data science skills need to be competitive in the 21st century workplace. 那么这个 Fordham MSBA 的项目，它给的学生能给到什么？一种分析的能力 and data science. 那么这个项目就明说了，是数据科学的方面的技能。很多的大学的项目并没有明说，因为商业分析本身 70% is about business， 70% 是关于商业，30% 是关于数据。那么这里面直接说了，这个项目更加偏向于 analytics 分析和 data science skills that need to be competitive 在21世纪具有竞争力的就业的 workplace。 Fordham 来福特汉姆上学的学生基本奔着就是就业，这又来了，你看看来，你这你这这对吧？你为什么人都来北京？为什么人都来对吧？你自己看看这对吧？你这是好家伙，电影里面怎么撞毁了那场景就在这儿了。The confidence of an increasing complexity towards the availability and the rapid proliferation of data and urgent need to stay ahead of the competition makes business analytics a vital part of organization every industry seeks to inform their advantage。 巴拉巴拉，就是这句话说的就是商业分析在今天这个时代的重要性。The growing importance of business analytics in business organizations also creates demand for business people who are training technologies and methodologies of business analytics. 那么在商业，这福尔汉姆真能写，好家伙，这写了这么一长一页，好家伙，真是雇了个文案嘛，这是。在快速发展的商业分析的今天，在 business organizations 商业的组织里面 ，also creates demand for business people， 他们需要这方面的商业分析的人才。那么是哪些人才呢？ Who are trained in technologies and methodologies， 在科技以及方式，什么方式？在商业分析的，对商业分析，对数据分析的这些科技的软件的使用能力和这些方式的能力。 The US Bureau of Labor Statistics project employment data scientists will grow 16% from 2018 to 2028。 美国的劳动统计数据局预计在2018年到2028年数据科学方面的岗位将会以 16% 的比例进行增长。 Individuals who propose both wide-ranging data and analysis skills and holistic views of role of data models and analysis but a business decision-making process low in supply but greater demand、哦、也就是说每个人那些具有，你看这为什么就业率高？你看，一是美国这个 Bureau of Labor Statistics 是国家的官方的劳动统计的数据，好吧？美联储做什么决定，它也要看这方面数据的，是官方的。然后 individual who proposes a wide range of data， 就是那些有商业分析技能的人，还有 holistic views of more models as a role of data， 就是数据能够在一个更加全面的角度来看到数据，能告诉商业里面能够达到哪些，应该做出哪些决定的时候，啊。In business decision making process， 在决策当中的重要性是 low in supply， 供应这方面的人才的供应非常少，但是对这方面的人才的缺口和需求是非常大的。Fordham University Master Science Business Analytics prepares students to those exciting innovative career opportunities by integrating the field of analytical technical data management information technology models and statistical analysis
Trinity student become effective analysts inform use of database 的巴拉巴拉巴拉，就说 Fermi University MSBA 的项目让那些学生是怎么着，非常诱人的，包括非常非常激动的 create opportunities， 能够这个方面的就业的人才市场的方向的发展的潜力是很大的。那么这些学生需要有哪些，那么这个项目会重点教学生哪些技能呢？你看 integrating 叫整合集合以下这几个领域，这个项目 analytic technicals 一些分析的技能， data management 数据管理的能力， information technology 信息化技术的能力， modules and statistical analysis 这几个技能， transcendent become effective analyst 做一个有能力的分析师， and informed use of business data 和一个具有通过数据能告诉如何做出商业决策的人才。那 MSBA 或者 two schedule choices 有两个学生可以选择的方式，一个是 one year full time program， 一个是 全日制的学生，一个 part time program separate longer time 就是 two years。 但是国际生你要 F1 签证的话，如果作为国际生你必须是 full time 的，如果你在美国本土当地你是华人的话，你可以选择大概两年项目，然后作为 part time 兼职，就非全日制的。 OK Kibali School， 那这个商学院的优势在哪儿？你看啊，这就开始来了，又是这句话 Located in the heart of data capital of the world， 在世界数据的中心是哪儿呢？ The Kibali School MSB Study in this industry New York City Analytical Executives， New York City 纽约城市的 Analytical Executives那些分析的高管们 and firm 和那些公司们 that recruit MSB to closely work with our program director to continuously enhance curriculums， 在纽约 New York City 就是卖的地理位置， New York City 这些高管们和这些公司里面不断的在雇佣着 Fordham 这个 MSBA 毕业的学生的这个项目毕业的学生，以及他们跟我们的这个 MSBA 的这个项目的主管一块儿来确定教学的大纲啊。我刚才说的是跟我们的项目主管，不是说我自己的第一人称，我说的是这个上面这么写的 hour， 没有一个大学跟我一分钱关系，好吧，我只是客观的来跟大家说这个事情。这个大学你说它顶尖吗？它也不一定顶尖。你说它优秀吗？它是优秀的。它真的不顶尖，但它优秀，它的地理位置是顶尖的，学校的能力是优秀的啊。它不会跟放在一个台面上去跟 NYU 或者 Columbia University 去对比的，说句不好听的，扎了很多 NYU 小伙伴的心了， NYU 也不一定能跟 Columbia University 在一个竞争空间里面啊。有些事情你们自己，咱们有一说一，咱们中肯一点，好吧。 This makes the program uniquely equipped to respond to changes in business advances in technology as happen。 那么这样为什么跟这些高管一块合作的目的和这个公司合作目的来制定这个教学的大纲，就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会儿看的这个教学的大纲就在这儿。那么为什么呢？这样能够快速适应在今天的分析的人才市场里面所需要的。所以这个项目的唯一的重点就是就业 employment abilities 就是具有就业能力的或者就业的具有就业能力的，就这么简单。MSBA often do product for New York City governments 啊 ，MSBA 的学生的项目也经 MS 这个项目的学生也经常给纽约的政府纽约城市的政府做项目。Paid and unpaid internships available all over Manhattan and virtually。你看这句话，给钱的和不给钱的实习 available all over， 他说可没有说这个城市，他说是 Manhattan 是曼哈顿这个岛上，也就是说你在这个岛上有了很多的无限的实习的机会，大概就这意思。MSBA also leaders in our design lab， 我们一会儿看看这个 design lab 是干嘛的。Apply research analysis to issues drawn directly from business world。OK， an active foreign business analytics society will keep you busy and give you great conversation materials for job interviews for our annual March Data Crunches Madness competition。也就是说，大家每年这个有这个数据什么数据的比赛。这个项目本身带有数据比赛，而这些数据比赛是干嘛？是让你在面试的过程中能有一些跟这些面试的这些面试官聊的话题。其实言外之意就是从多个维度增强学生的数据分析方面的实践的能力，实践性。workshops, industry panels, and field trip， 包括这些讨论小组啊 ，industry panels 和这些行业的这些讨论会啊，包括 field trip。那你说在 New York City 这个纽约城市里面，缺少去公司里面这些参观的机会吗？不缺少吧，太多了。
基本上过来教的教授都是原来在旁边公司工作的，对吧？ The Gibetti School MSBA also STM approved， 这个 MSBA 项目也是 STM 认证的。所以为什么呢？所以我就刚才说的 offering international students ability to work for longer period without immediate need of sponsorship， 也就是说让学生让国际生有个更长的工作的许可，而不是马上就需要 sponsorship。 Ideal candidates， 那么他们在寻找哪些方向的人呢？ MSBA Gabbatis makes you a strategic asset to any organization， 这个项目让你作为这个项目的参与者变成一个战略性的财产，对于很多的公司来说就是人才，战略性的人才的需求。 Whether you will be a data consultant or data scientist， 不管你想成为数据咨询师还是数据科学家， The MSBA is scheduled to keep you preparing to be technical trained to start data-driven products on day one， 也说这个项目让你从第一天开始工作的开始的第一天就有这个专业性的技能，开始数据分析。那么很多的商业分析是偏商业的，但是看到现在这个商业分析的项目不断在讲数据数据科学科学，显然就是以硬性为导向的数据分析的这些商业分析的这个专业，这个项目都快叫数据分析了，我感觉这个方向来教学生。为什么？其实为了就这两个字，就业。因为它就是大城市里面它的就业率很高，整个这个 Fordham 这个毕业的学生。 A service and Stanford for professional degrees perfect combination business 在商业和 advisory consulting positions。The business technical focus emphasizes interdisciplinary applications, quantitative and qualitative information technologies tools and technical to optimize business decisions. 通过量化和质量的分析的科技的这些工具，然后来做出商业的 business decision。 还是商业分析，其实说到一句话，最简单一句话解决商业分析， Let the data tell the story， 让数据告诉商业里面发生了什么， and make the informed decision，做出一个有数据、有信息化的一个价值的一个决策。The program is appropriate for graduates from a wide range of disciplines who are to develop complementary analytical tools and technical blah blah blah。 也就是说，你不管在各就商业分析可以应用在各行各业，所以他们也欢迎来自于各行各业不同背景的学生来学习这个项目 ，right？ Individual who are looking for 那哪些学生呢？那这个项目针对哪些学生？那些个人去 looking to enrich their skills。加强他们的技能 credentials， 加强他们的认证能力 and marketabilities， 和这个人才市场里面的就业能力 entering the workplace。 OK， individuals work just looking for opportunity for career advancement in handling sphere blah blah blah， 也就或者包括职场上面一个转折或者职场上面进阶的人群是在这里选的啊。 accelerated one year full time program with extension to fourth program of 30 credits with part time option， 30个学分一年全日制的项目。Customize electives， 你可以自己选择你自己的选择的分项，这个对于商业分析项目来说很重要。很多商业分析的项目他们没有这个很多大学的商业分析项目它是没有这个下垂式的进行分支进行选项，那么这个大学是有了 Customize， 大家可以自己进行定义，关键你自己的想应用的领域里面进行实践。这是 skill different knowledge breadth of communication， 技能和交流能力同样重要，在商业里面专业性的技能和什么和本身的交流能力，这两手同时在抓，这个很重要。Engage student faculty in an interactive conversation classroom， 让学生和教授之间在教室里面互相的进行的交流，巴拉巴拉巴拉。然后 real world product， incorporate real world product in all core courses， 在所有的核心课程里面都加入了 real world product， 这就在 New York City 纽约城市里面一大优势。所有的这些核心的课程里面都加入到一个 real world product， 这就写了一个真实的商业里面一个项目，然后 provide 给学生带来什么 experience supply learning in collaborative settings， 给学生一个可以合作并且实践的一个项目啊。experience learning in the program 实践型的项目 MSMSIT Leadership Intelligence。 哎，好家伙，这 Fordham 这 Gabbatti 真能写，你自己看看这一页写了多少，好家伙，我就念得快一点，我们一块来节约时间往下看。这个是项目 Fordham 这个项目，它这有一个链接，我直接点开了。我们来看他开设哪些课程，这个项目明显偏向于什么，你看他有不同的选项分支呢，看他这个课程是怎么教的。 30 credits 30 个项目的学分，有一共有10门课， 7 required and 3 electives， 7门核心课程和3门选修型的课程。 Across 3 semesters 3个学期， Students can learn MSBA in one year full time studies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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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 然后
Though the election of selection of elective courses is a program allows students to specialize in wild career oriented drive. 那么除了核心课程以外，这个项目还给学生提供了一个 one of the four career oriented tracks， 也说学生以就业为导向的四个分支可以选一个 according to their interests。这个就是为什么这个项目的就业率比较高的一个原因，包括 Fordham 整个福特汉姆大学教学的一个 get by 的一个理念，就是就业，它毕竟，对吧？你好家伙，你再看看这，你这对吧？你看看这，对吧？你看看这，对吧？你就想想学生为什么来这儿上学，四个分支，而这四个分支还不错呢，说真的 ，AI and DL。Artificial Intelligence Deep Learning 人工智能和深度学习 Business Analytics 商业分析 Programming 编程的能力 Data Science 数据科学 Statistical Analytics for Business 啊，一共有四个分支，这四个分支以就业为导向的，看你的分支商业分析一定要有下分的就业型的分支型导向，这个是推动一个商业分析一个能这个项本身优秀的一个很重要一点。我大家看了这么多大学，很多大学的项目商业分析，他们缺少在本身的项目本身下面一个分支型的这种分支型的领域。就比如说，因为商业分析 business analytics 它可以应用在很多领域上面，商业分析你可以商业分析应用在市场里面 marketing， 可以应用在 finance 金融里面，供应链 supply chain 可以应用在whatever international 甚至国际商务 international business 都有商业分析，包括 accounting 会计学都有。你觉得会计学八竿子打不着？会计学里面有很多的数据分析和商业分析，因为在今天这个年代 ，let the data tell the story， 让数据告诉我们商业当中发生了什么。数据相对来说比较客观。那么在这么一个大环境下面，商业分析和数据分析的难点就在于开设这个项目，它需要很强的教授的资源的同时。它需要在某一个领域进行下花式的进行下沉式的分支，就比如说你先学了这些专业型的课程，然后突然那么一掉，在某一个领域里面走得更深，那么你在这个更深的这个就业领域里面更加的去怎么样，更加的容易去就业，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 OK， 对，看这个是核心，我们先来看这些核心课程 database， 你看它没有教太多的商业，全都是数据 database 数据库的管理 web analytics、这个分析，然后 data mining 数据挖掘巴拉巴拉 business analytics tax analytics big data， 你看全到现在为止看了全是数据类的课程，全是数据类的课程啊 business performances management 应该这都简写 risk management 是商业和管理里面运转的一些风险的分析，然后教了这些核心课程以外，重要的是什么？一个好的项目重要是什么？好的项目是重要的是 elective， 你自己选，你想往哪个方向走？大家我就不看这些课名，大家看这些前面这些 title 了吗？这些课的代码，这些代码看什么 ？ACC 是什么 ？ACC 会计学啊，会计学，你看这是不是 auditing？ 你看到没有？你看，包括你看它每个领域。你自己看这些领域，这些都是 ISJB 的，我都不知道这些代码是什么，但你看 MK 的一般都是市场类的，你果然是 marketing， 你看 MK 的 OP 的一般是 operation 的，你看 QQQF 这一般是大 F 一般都是金融学的课程，你看真是 blockchain 都来了 technology， 然后 statistics 量化类的，所以它的每个领域里面它的应用，你把这些数据的课程学完了，它这个典型的开法就是把数学的课程学完了以后，然后你先把这些数据的课程学完了以后，这是第一个层面，那么第二个层面你自己选一个分支型的领域，第三个层面你还在自己的领域的四个分支里面进行选择，所以从三个维度一二三就跟一个蛋糕似的这么进行划分，确保了学生毕业以后的就业率，这点是很多大学做不到的，所以这也是很有优势的一个点。大家去看吧，那么多数据分析的我录的视频里面，很少有大学，很多大学因为由于教授资源学生资源不够，或者因为资金资源不够，他的项目是锁死的，学生必须上一些特定的课程，最后导致什么结果？导致学生上完了整个商业分析以后，他学的非常的宽泛，因为商业分析本身就可以应用在很多的领域里面。那你说你用在哪个领域里面？你在就业导向里面就不够清晰，对吧？你想想是不是这个道理？你看，如果你学会计学，你看这两个 IT 审计，对吧？我就不一一的说了，经济类的 statistics 统计类的，快速说一下吧。这个 auto trading 这是金融类的，这个自动交易的，然后 financial modeling 金融类的。啊，这一健康医疗的，我随便点几个吧。奥迪又来了，审计的 artificial AI 人工智能，然后 sport， 你看还有 sports 类的，体育竞技类的 programming 编程类的啊 ，data ware 这个真的 cyber security 网络信息安全技术 ，IT 审计 R， 然后 fintech 金融科技 blockchain， 好家伙 ，deep learning。Cyber security 又来了 ，marketing， 你看 CRM customer relationship management，
那客户关系维护管理系统的分析啊，应用 simulation 这种实践模拟 large scale data 大量大规模的数据的 modelings，computational finance 计算型金融量化金融一部分了，machine learning 机器学习，statistical theory，statistical theory 那个 statistical models，statistics models，machine learning for statistics observation studies，data virtualization 数据科学，所以在里面划下分型的领域非常多，代表了不同的学分在后面，你可以进行自己进行选择，然后在这基础上。这个地方还给了你四个分支，你还可以自己选分支啊，你还可以自己选分支四个分支。我刚才说了，artificial deep learning AI 和 DL deep learning，然后你在这人工智能和深度学习里面，你看人工智能和深度学习，你看 robotic process automation 机器学习 deep learning artificial intelligence，所以你看有你看这个项目虽然叫商业分析，但这个项目明显偏什么？偏理、偏数据科学类的、偏编程类的、偏量化类的。跟很多大学的数据分析开的是不一样的，为了什么？为了就是就业。其实，在 New York City 这个地方，在旁边这个 Jersey City 这边，就河对面这一点点这个地方，有一个大学叫 Stevens Institute of Technology，史蒂文斯的理工学院啊，那也是跟 MIT 一样属于理工学院。大家如果去看 Stevens Institute of Technology 那个方向，他教的里面包括 Georgia Tech。佐治亚理工也是同样的，它的商业分析教了很多的，都偏向于数据化的，包括 MIT 数据分析号称第一。那你 UT Austin 的 University Texas Austin 德州达拉斯 MacCorp 的商学院里面的数据分析也是数一数二，但两个教的理念完全不一样。就看你是想往商业里面来学这个商业分析，还是往数据方面来学这商业分析。商业其实也不是说从商业的角度来学数据分析，这个学生毕业以后就业能力就比较差了，也不是。为什么？因为商业是一个，它有一个抛物线的，就是你也许刚开始数据分析比较好就业，但商业分析你更加能够宏观的作为一个商业的管理者，它的抛物线的一个就业的这个工资的 curve，这个抛物线是不一样的。你们琢磨琢磨这个，你到底是想成为管理者，还是想作为一个数据分析师？那是一个个人选择，看待这个问题的一个点，好吧？包括 business analytics，你看这个回到了商业分析的 track，这里面加到了一些可能相对于偏商业的课，但整体来看，这里面还是比较偏数据。你看都是这些的 business modeling。算是 IT 等等的，学的比较综合。programming 这是编程类的啊，然后 statistical analysis 量化分析类的，R 啊，包括 programming 什么 regression analysis 等等的。所以四个分支本身这个项目，这个本身这个项目的这些 core courses 就这些核心课程requirement 这些核心课程就教的已经非常硬核了，在这十门课里面，然后再加上选修课程可以选择领域，再加上四个领域三个层面一二三。也就确定了这个项本身的学生的毕业以后的就业的能力啊，careers 学生毕业的能力，看看 truly values 巴拉巴拉巴拉，它里面倒没有给出数据了，看一眼，你看学生毕业了以后都去了哪儿？data analyst 全是跟数据，基本上 data architect 数据工程师、数据科学师、develop engineering manager 嘛，巴拉巴拉巴拉，然后学生去了哪些公司呢？Bloomberg、Amazon、Companies。Deloitte、EY、Facebook、Google、IBM、JPMorgan、Morgan Stanley、Tesla 都去了，都大公司啊，这里面。可以，所以说你在 New York City 好吧，这个大学的就业率不用我说，你抬头看看你周边的城市，你就知道这个点在哪儿啊。看看这 success story 学生的成功的一些过往的学生一些毕业的能力，这是个印度人感觉，这是个中国人，看这个学生去哪儿了，巴拉巴拉巴拉，这是学生中国学生没说去哪儿，然后这个也是印度人，这也是个中国人去哪儿，啊。I'm a digital analyst。你看，在 JP Morgan 这小伙子去摩根大通了，看到没有？这个数据，Cognite 这个好耳熟，这个公司，这是哪家公司来的？这 Deloitte，你看，这地好耳熟这个公司。然后不是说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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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Visible World 就业，你在这个地方你还愁就业率？当地的教授，这个教授你就想一个问题，这个教授到底是天天穿着西装来在？工作来教学生，还是说一辈子研究商业的？然后它那里面还有两个 centers，刚才提到了 Center for Digital Transformation，就是数据的研发的中心。好家伙，中国人不少，一二三，感觉全是中国人的。好家伙，这什么情况？这拿奖的全是中国人，中国人聪明什么？教授好像印度人。好家伙，有两个 center for Digital Transformation。哎，刚才那个这儿 laboratory，另外一个 laboratory，embedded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laboratories，有两个，这 design lab。也就是有这些科研中心可以去做一些项目，这个基本都是大学的标配了。说真的啊，行吧，怎么样？看看这大学长这样啊？
啊哈，你这再看看，你们就想看看那电影里看呗。天天 New York City 每部电影里面被炸毁100遍，好家伙，天天就光炸 New York City 了，电影里面全是特效。哎呦，好家伙，这慷慨激昂的讲了40分钟，越讲越激动。那去，那你总结一下吧，这个项目是不是一个比较优秀的一个项目？算不算顶尖？不算顶尖，但算不算优秀？算优秀。它顶尖的地理位置，优秀的项目。思维方式非常的简单，就业就业就业，以就业为导向，它在的就这个位置，它怎么跟 NYU 竞争啊？NYU 可能竞争的是口碑，哥伦比亚竞争的是那种常春藤的那种资料。那你给 Berkeley，你在这儿，你 Fordham 你怎么竞争啊？对吧？一个它一个 Baruch 是在 CUNY 系统下，叫 City University of New York，纽约市立系的市立系统下另外一个学校，那也是。吃定了纽约的地理位置了，在纽约曼哈顿这个岛上，没有那么多的大学可以进行选择，那这就是其中的一个啊。你每天抬头，你有的时候你抬头，你看看，就像我说的，你看看这些啊，你们看不见屏幕是吧？就有时候你看看那个你大城市，因为我理解很多学生留学他是想开阔视野的，开阔视野在留学过程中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这是一个商排，综排在72名，也就在六七十名的商排在六七十名一个大学。那有些学生就在思考了，我到底是去大概都在双排、纵排都在30名到40名的 University of Rochester 罗彻斯特呢，还是来 Fordham 呢？也许排名差了一倍，但是我是在 New York City 大城市里面见过世面的人，所以有的东西就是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包括他的就业率、他的就业能力，他所对吧？你一切的一切都是不一样的。我希望不需要我在这视频里面跟大家讲为什么拼了命的都来北京、都来上海、都来大城市里面。中国各个地方人都来这些大城市里面拼了命的挤破头皮的，在北京、在上海在这种大城市里面，对吧？你同样道理，为什么拼了命的挤破头皮的很多人去了 New York City 和 LA？你说真的，你说啊，有些人老说北上广深，是广州、深圳也是大城市，但你那你说纽，那你说美国，你一个，其实美国人多了，就一个 New York City 纽约城市，还有一个叫 LA。你别的像 Seattle，你像 Chicago。芝加哥、西雅图、San Francisco，三藩市当然也是个点儿。你其实就这么几个点儿，你看学生进行怎么选择。能在这几个点儿里面，能在这个聚集人口聚集地里面的大学也不是很多。所以说，有些东西就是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好吧？以上呢就本期视频，每周有5档的免费咨询时间，如果想联系到我，可以给我发邮件 firstman.lastman.hennessy.com，然后通过微信联系到 PCMCHNS 或者 PCMCERS Eric。以上就本期视频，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Millions of Chinese students learn at business schools across the U.S. What does this mean for them? Is it about learning and experiencing life? Or is it about personal growth and reaching career goals? Either way, there are both opportunities and risks.At Hennessy Consulting Group, we understand the underlying risks and possibilities for international students, and we employ scientific methods to unleash their potential. We work with students who are confident enough to see challenges as opportunities, who spend their time learning how to build their careers for a brighter tomorrow, who share tears and smiles, worries and desires, achievements and prosperities. At Hennessy,We support global talent's active success, and it's time for you to rise.